这个物件就是为园林安尼慢慢发展起来，吼过来就开始有一个商人叫做洪锡福，吼，伊是中国人，伊是福建人，吼，伊来到台湾园林考察的时阵，就发觉讲，这个所在就会水果遮济，佫有人咧做物件，所以就开始开一个工厂，叫做富利，开一个工厂来做罐头掺物件这个产业。迄阵听顶一辈讲。100多间物件公司拢开始咧做，规庄头，所以规个园林几乎所有的人拢咧做物件。你伫咧园林咧行的时阵，你闻到的园林的空气拢是甜的。哎呦！后来因为迄个工厂开始，高级物件开始变有铁盒仔，也是铝盒仔，开始做外销到全世界去。佮加上八姑山著名的风景区，吼，就开始。全台湾就开始游览车迄直来咱园林。迄时阵吼，一台游览车若来，大概平均消费就要6、7千块。迄时阵的产量一年可能到31亿。哇！中华人足好嘢呢。是啊，好嘢啦。园林，园林。这种话题真正还好。